嗯，走吧走吧，我们去了。啊，坐这个飞机去越南啊，走。我们去越南。去不去？这个只是站惯而已，飞不起来的，飞不起来。进里面看一下，你不要去了，不要去了。到里面去看一下嘛。飞起来。哇，可以坐。妹妹进来，可以坐。这个上面都是什么照片的？哈？是啊，这是老球拍。这位是谁啊？傅国良。好多啊！妈妈。哦，这里面还可以画画。哦。哇，里面改造就像个房子一样的哦。哇。哦，是我是画画呀。看到呢。你看到他带画画了吧？哦，对。哦。可以随便拍照。哦，谢谢。看看，起来起来。嗯。哇，这里。是我说。不要动别人东西啊。啊，就是看看就可以了。嗯。哇，看。他还能这个都是他画的呀。对呀。好厉那个害呀。还能画画哟。对呀，你不要动啊，我们就看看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，儿子？看看他。妈妈，你看看他。哇，哎呦，这位是谁呀？精忠报国，那是岳飞了还是谁啊？哇，这里还有勺子。不能动啊！我看这边呢。哥哥。哇，没有了。儿子过来，哦，是什么？很好看。哈，这个画的很好看。是吧？很好看，画的很好看。这个是毛主席，看到没有？毛主席，人民币上的头像。画的好漂亮哦。好香。你看爷爷画什么？看外面是一个飞机，到里面呢满满都是漂亮的画。过来